瓷器，英文名 China， 与中国同名，是中华文明展示的瑰宝。唐代出海的黑石后沉船装载的 5.6 万余件长沙窑瓷器，是中国和阿拉伯地区进行直接贸易的最早考证和东西方文化交流交融的见证。瓷器为何在海外备受追捧，成为中国的代名词？中新社杨小新默默走进长沙潼关窑，寻觅彩陶园，体验 China 魅力。大家好，我是杨小新默默，也是一名中国文化爱好者。在我心里一直有一个疑问，中国在英文里面为什么叫 China？ 陶瓷也叫 China。今天我就来到中国的陶瓷发源地长沙市王昌潼关街。这里不仅有着1000多年前就出口瓷器到西方的长沙窑遗址，还有不少陶艺人坚持创作潼关古街。那么我们今天可以跟着我一起走进去看看。Hello， 这个陶瓷本来就是什么呢？就是灿烂，就是中国的意思嘛。通过有当地居民的交谈以及查阅资料，我了解到潼关窑产品在当时畅销29个国家和地区，是中国五大陶都之一。1998年，在印度尼西亚海域装载着67000件瓷器的沉船“黑石号”被打捞上岸，其中5万多件瓷器来自长沙潼关窑。黑石号的考古发现震惊世界，潼关窑因此广为人知。我刚刚在这条老街上溜达了一圈，发现了不少好看的又神奇的陶瓷器具和工艺品。听说在这一条老街上一个非常有名的工作室叫做米人流，已经创到了第4代。今天这一位就是第4代。你好，欢迎来到米人流，我叫刘家豪。你好啊，你好。今天可以带我们参观一下您的工作室吗？里面请，里面请。我们这个展厅里面陈列的是一些我们做的生活器具，有一些茶器具啊，咖啡器具。米人流呢，主要擅长的是做一些小人物、小动物这样的，都是我跟我的师兄弟们手工塑造出来的，每一个都不一样。我刚刚也看到了，全是不一样，就没有一个相同的。对对对。你们这里难道是绞做这个东西吗？绞做这个工业吗？对，我们是专门做一些陶瓷制品。有的人家里面是擅长做器皿，而我们家擅长的是做人物。然后呢，我还是很好奇你们这个手工你们在哪里做的。我接下来可以带您体验一下、啊、我们自己手工做一个小器皿。好，里面请，里面请。好，谢谢。你们这个就专门给我弄的，我看到今天。对对对，既然来了，我们就做一件陶瓷，属于自己的陶瓷，然后带回家，当你以后看到它的时候，就会记得我们曾经在潼关的一些记忆点。好，今天必须要做一个 China。好，你手也可以放上去，是这样捧着放，就要让它好多你在中间是吗？对对对对，捧住啊，感受一下，中间掏进去。我的手指头没那么长。哇，你这个很漂亮。平时的陶瓷器具就都是通过这样的工艺一件一件做出来的，你的手还很稳啊。很多人第一次来，我这是做不好的，我这只是因为老师教的好。你看着像一个老师傅。能不能以后跟你长期来学？好啊，欢迎啊。
长沙窑在陶瓷史上有一个开创性，在那之前我们中国的陶瓷乃至全球的陶瓷它是没有高温釉下彩瓷的，长沙窑的出现让我们瓷器有了彩，所以有一句话叫南青北白长沙彩。泥人流其实从创始人就是我的曾祖父开始，他是沿袭了潼关这个地方唐代长沙窑的一些传统捏塑技艺，然后一直这样一代一代把这个捏塑技艺传承下来，而演变到我这一块，我们会结合一些生活中的器皿以及生活艺术上把这些捏塑技艺融入进去。好，哇，来，我们把作品放在那边吧。这是我一辈子做的第一个陶瓷，第一件陶瓷作品。对，好，放这里，放这里。现在就是要让它干了，然后再把它等它干了以后就可以烧制了。经过在潼关窑一天的寻觅，以及第四代泥人流刘家浩亲自带我体验制作陶瓷和他的介绍，我终于对 China 的美丽有所感悟。它不仅仅是生活中不可少的器具，还是精美的艺术品，更是中国同世界各国友好往来的历史见证。我想它最大的美丽就在